你希望养一只金雕做宠物吗？金雕是最危险的鸟类之一，它的寿命只有30年，翼展可达2米，强有力的爪能够抓起重约7000克的猎物。它们不光战斗力强大，而且分布范围也很广泛。如果你看到了一只金雕，千万不要试图挑战它，最好还是36级走为上计，毕竟被金雕攻击的滋味可不好受。你见过秃鹫聚集的场景吗？格里芬秃鹫是地球上最大的飞鸟之一，翼展可达3米，最高可飞到11000米的高空。它们以动物的尸体为食，如果它不是把你当作食物的话，是不会攻击你的。虽然秃鹫以尸体为食，但是有时候也会杀死那些它认为濒临死亡的动物，所以在野外受伤的时候，一定要避开这种鸟，以免它们会把你当成快要死掉的食物。每当看到空中有大量秃鹫盘旋的时候，你就应该知道这里有什么动物刚刚死去。你知道鸟类的皮肤也会有毒吗？黑头领菊翁生活在新几内亚，头部、翅膀和尾羽为黑色，其他部分为橙色。它是第一种被发现体内含有剧毒的鸟类，因皮肤和羽毛含有蝉毒素而闻名。别的鸟类都是利用锋利的爪子和喙置对手于死地，而黑头领菊翁则可以利用自己有毒的体表毒害对手。科学家认为，黑头领菊翁体内的毒素很可能来源于它们食用的甲虫和植物。如果你见到了这种鸟，一定不要触摸，它们身上的毒素轻则会让人感到头晕恶心，中毒严重还会导致死亡。你知道鸟类中也存在吸血鬼吗？太平洋海底火山的喷发形成了加帕拉格斯群岛，被困在这里的雀鸟进化出了极其巧妙的求生本领。吸血雀本来就是生活在加帕拉各斯群岛的一种鸟类，最初是以其他海鸟身上的寄生虫为食，然而在它们用锋利的喙寻找寄生虫的过程中，难免会导致对方流血。它们发现血液比虫子更美味，于是渐渐地进化出了吸血的习惯。现在它们的口味更刁钻了，只喝活生生的海鸟的鲜血。当它们想喝血的时候，会找到一只倒霉的海鸟，然后停在海鸟的屁股后面，不停地啄啊啄，直到有血流出来，然后轮流吸食海鸟的血液。海鸟只有飞走才能摆脱吸血雀。你看到它的时候，是不是还以为这是鸵鸟呢？儿苗是世界上第2大鸟类，主要生活在澳大利亚。虽然儿苗不会飞，但是它们的奔跑速度极快，可达到每小时48公里。为了保护好自己，儿苗进化出了强有力的双腿以及锋利的爪子。如果儿苗把人类当成敌人的话，就会用腿攻击人类。据统计，仅2009年1年就发生了100多起儿苗攻击人的事件。如果你在野外看到了儿苗，一定要远离它。